这个车我有差速器了，为什么在拐弯的时候还会有磨胎的声音或者整车在较劲啊？咱们先说前驱车，前驱车的后轴我就不画了。前驱车，你说这是车轮，差速器这是前驱的啊，带着两个轮在转，对吧？那么我们说前驱车呢，它的前车轮既是驱动轮又是转向轮，那么在转弯的时候，这个轮的转向中心和这个轮的转向中心如果重合，那么拐弯是比较顺畅。那么如果我的悬架是一个长方形，在转弯的时候，这个悬架呢带着转向臂就变成了一个平行四边形，对吧？变成了一个平行四边形。那么其实这两个轮转过的角度是一致的，那么它的转向中心就不可能重合，因为转向角度如果一致，两个轮到转向中心的半径是不一样的，对吧？那么有可能就是这是这个轮的转向中心，这个是这个轮的转向中心，转向中心不一致，那就意味着这个两个轮在运转的过程中呢，会有横向的运动。那么好，我在设计转向这个悬架的时候，那么我们为了让转向中心重合，我的转向的这个悬架就设计成一个倒梯形。当我转向的时候，那么也就相应的变动，对吧？变成这样。那这样就意味着什么呢？我弯内侧的车轮，它的转动的角度要比弯外侧车轮转向角度要大。转向角度要大，它就变成这样了。那转向的中心就重合了，在转弯的过程中就不会有横向的滑动。但是这一个点或者说这个转向的角度必须得是特定的一个角度。如果你转弯的角度过大，也会造成转弯中心的不一致。这个转弯中心的不一致呢，还是会造成两个车轮的横向的滑动。因此上，你即使是前驱车，你把方向打死去转弯，还是会较劲。如果把方向盘打死，转弯的速度又快，在光滑路面上也会有摩胎的滋滋滋的声音。好，我们看后驱车，这是前轮，前轮当然是断开的，这块呢可能是发动机，然后呢变速箱，后差速器，对吧？两个后轮，在整车转弯的过程中，前轮只是转向轮，它会沿着这个方向来转，对吧？后轮呢，它没有转向作用，所以呢，它的力是往前使的，大家可以理解为我后轮推着车整体往前走。那么这个转向轮除了受到一个转弯的力以外，还会有向上的力，对吧？是后轮推着的向上的力。这样的，比如说单画一个车轮，它有转弯的力，对吧？还会有向上的一个力，这个力会在这个方向上形成一个分力。咱们挪下来到这儿，这个图就画得很明显了吧？这个分力就会让车轮横向的移动，
如果车速低，地面的附着力比较大，那么这个力是由谁来承受的呢？是由你的悬架来承受的。有可能咱们就会感觉到车辆的悬架在嘎嘎响啊。当地面的附着力降低，车轮就会被推着往侧面滑动，对吧？往侧面滑动，悬架承受力，同时呢，轮胎胎面也会相对滑动，会形成滋滋滋的声音。那么如果是四驱车，那么刚才说的那个作用和现在说的这个往前推的作用，会让车更加的有侧向滑动的趋势，同时，你的两个后轮，它的转弯的半径和前轮的转弯半径，也不是重合的，那么就会有较劲啊，或者是我走快了，尤其是我们在这个停车场，因为地面比较滑，你如果速度比较快的转比较死的弯的时候，就会听到嘚儿的声音啊，就是这个原因。好吧，讲的比较乱啊，希望大家能听懂。